和具俊晔闪电宣布结婚，不止在台湾造成话题，也在韩国引发热议。这次剧为了帮好友的事业加油打气，小两口婚后首次以夫妻名义送上祝贺。近日，具俊晔多年好友沈泰允开心餐厅，他晒出具和大 S 送来的开店礼，开心透露是来自台湾的礼物。祝贺花篮上署名的正是具俊晔、徐熙媛。在文章中，沈泰允直接称呼大 S 为熙媛嫂子，还在大 S 照片前比出爱心手势合照，更在餐厅厕所门口贴上具俊晔和大 S 的照片，代表男女厕，幽默感谢对方支持。哎呦，这，哦，同事，同事，后文中，沈泰允透露和具俊晔是多年好友，他真心为具俊晔成家感到开心，并希望彼此在人生的新起点都有好的开始。沈泰允也想起20年前见过大 S， 当时因为他和具交往而到韩国，两人因此有过一面之缘，期待未来能快点再次相见。